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eWorker 到顶家，我是黎桦。有机种植不容易，成本反映在售价自然不便宜，但这位农夫种的西瓜比别人贵5-6倍，消费者照样买单。原来他让西瓜水吊床，品质翻了好几倍，连产量也跟着翻倍。这是他土法炼钢研究的垂挂式种法。不仅如此，他一年种植上百种有机蔬果，只要客户指定，他都会想办法种出来，务农成吃。其实他从小就立定目标当农夫，而且一直在寻找机会，果真让他找到得天独厚的一块田，毅然决然收掉台北的工厂，到山中当农夫。西瓜，要不要跟我去采西瓜？好，好，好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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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，过来。我们等一下去采西瓜。昨天雨下好大，不晓得今天采的西瓜会不会甜。梅雨过境后，温室里处处积水，却不减郑聪祥迎接第一批收成的期待与欣喜。吊着种哈，虽然不怕雨，下雨下太大哈，还是会根部泡太多的水，怕会不够甜。蜿蜒藤蔓间垂挂着大大小小的西瓜，椭圆饱满的外形是辛勤守护的成绩。这个品种叫甜美人，甜美人它的特性就是它的瓜不会很大，尤其是吊瓜，吊瓜大概是地上爬的一半重量。看它的颜色，西瓜本身它会有一点上粉的颜色。第二个就是这一个须变干了，这个也是熟的象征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听声音，它熟的时候声音就会比较沉一点。不同于地面种植，一个多月就成熟，吊瓜长成至少花上50天。因为成熟比较慢，所以它的那个营养累积还有那个颜色就会比较比特别的漂亮，它不会有印痕。我们一般如果放在地上的话，它在地上这个位置一定会白白的。温室里种吊瓜在10多年前还是新颖尝试，因为客人提议，让郑聪祥突发奇想。我的餐厅的客户他冬天来跟我要西瓜，那冬天要西瓜，我要种在户外几乎是不可能，不会熟，不然就熟成的状况不好，因为温度不够，种在温室里面，我不可能让它掉在地上爬，在地上爬的话会造成空间浪费。当年相关资讯着实有限，只得土法炼钢，边种植边摸索。刚开始做也是遇到很多问题啊，因为从来没有种过西瓜是往上爬的。然后怎么样去克服它不会掉下来，怎么样去，那时候完全没得参考，所以一切都自己去想办法去克服。我也用胶带去撑，绑每一颗绑绳子，我那时候什么方法都试过，后来发现哎呀，我用网子套就可以了。除了为落果伤透脑筋，起初抓不准采收时机，首批100颗当中只有3颗满意交货，却为尔后的成功种植奠定根基。可是早采，有的就是晚采，那个感觉就不太没有那么好吃。我先看他们的栽种记录，那他们说30几天就会熟呢，我30几天熟了，觉得熟了把它采下来，结果是白的。然后我就等40天、45天、50天，然后慢慢听那个声音。如今种植吊瓜迈入第8年，即使有温室保护，仍难免不速之客来袭。对，用有机的方式，比如说有虫我们要抓啊，在温室里面虫相也比较不会那么多。有一种小老鼠，它会给你钻个洞，它就是在授完粉以后开始长大的过程，因为它离地面太近，它就被老鼠咬了，很难去防，因为有机的又不能用药。有机种植增加防治难度，而要控制数量，就得从授粉做起。平常在授粉的时候哈，会拿水彩笔，因为水彩笔它上面是毛毛的，这是公花，把它周边把它涂一涂，这一朵是母花，
把它粘在这上面碰一下，这样就授粉成功了。以人工掌控，避免蜜蜂大量授粉，郑聪祥却不以为苦。原来务农的种子从小就深植他的心底，想要从农是一辈子的想法了。从小我印象中就是乱种，考量家庭生计，投入寝具销售十余年，40多岁时毅然转行圆梦。不过在此之前，逐梦的脚步却始终没有停过。带着我爷爷奶奶说，我们下去做农，我养你们，我不想升学，我只想当农夫，也半工半读，开始工作就开始准备以后有机会要做农，从来没有对种植有停过。只要看到有空的地方，你就会想要去种，就算什么都没有，你会去屋顶抬一些土上去，在屋顶上面种菜。12年前从台北来到苗栗造桥乡，找到近3甲的土地，即便家人有疑虑，仍坚持实践自己的理想。必须要我在这边能够做农，不是只有养活自己，还要支付家里该支付一些开销。那还好，有活下来，也有尽到责任。对，坐下啦，坐下就好啦。我怕西瓜请你啦，难得来，即马拄啊好咧收西瓜呢。啊，对啦对啦。红色的甲红色的。我这是。甜美人，这红色的，甜哦！你头一个给我试西瓜呢，好吃好吃。这差不多12度啦，12度哦。今仔日很慢的，你若搁可能才一礼拜吼，还有搁悬了一度。除了西瓜之外，笑称自己是种植狂热，郑聪祥的农场里更不乏其他蔬果。采椒的种植比西瓜更困难一点，因为采椒它得到的病虫害比西瓜来得严重，黄疫病、青枯病这些病那一来全部都死掉。种在温室，将病虫害减到最低，却仍难逃看天吃饭的务农宿命。这一颗就要非常注意，这一颗整颗得病了，天气潮湿造成它得到病。除了温室以外，有机的要防这种病相当的困难。不厌其烦的巡视，及早切除与隔离，更多的是心态的调试，尽量避免它沾到隔壁，先拿袋子整个装进去再拿出去，不然你这样移除的话，一移动它的病菌去落在这边，又有水，那就带到别科切割，把它处理会不会好不确定，这几天我要特别观察。其实有机的有点消极啦，要讲因为其实也有点积极，因为要整颗拔除。即使收成变数相对提高，郑聪祥一路走来的信念却始终坚定。还没来专业做有机农的之前，我是用自然农法在种，比有机更严格，连肥料都不下的。但是它有它的局限性啦，只要这里有喷过农药，有那个味道，我就不喜欢。那既然我不喜欢，我就做农，我也不喜欢我的农场里面有那些怪味道。庆幸的是，过去从不间断的种植经验，练就判断解决问题的自信与能力。因为你喜欢做，所以你就不会说放着不管，然后你就会去找问题，找问题你就会去把那个这个作物会遇到的问题解决。那这个这次这一种，下次这一种，一种的克服。2012年获得苗栗县10大有机达人的肯定。农场内依时节轮种的蔬果，除了满足郑聪祥什么都想种的乐趣，更让土壤得以维持地力。芥蓝最怕虫，因为它好吃，人喜欢吃，虫也喜欢吃。我要变动，比如说一直种十字花科，它里面的一些微量元素会被抽走，抽走了以后，你下一次再一次一批再种的话，会有生长障碍。现今温室内外一年作物品项不下上百种，而问起一般小农最担忧的销售，却也早就在郑聪祥的规划里。不管宅配市集也好，你必须要有东西，所以我在种植的过程我就必须要分批一批一批的种，随时都在种，随时都在采，不停的这个循环做销售。我知道说东西进来的话，我生产出来我要卖给谁，我卖给谁可以创造最高的利润，而不是批给谁我活下去就好，
因为我也有我的负担嘛。过去客源累积零售人脉，产地到餐桌更是迎合趋势的最佳平台。师傅，老板好。哎，郑大哥，帮你送今天的菜过来。哎，好好好，来。早上刚采的。今嘛，这拢有量吼。有啦，这拢有，拄仔才开始在收呢。啊好。你若看需要偌济，再。与餐饮业配合，将主厨厨艺和郑从祥的种植技术巧妙结合在一起。郑大哥，你看我们这道菜用了你几样东西？你看，洛神花你的，南瓜你的，秋葵，命名就叫小农沙拉。各式蔬菜搭配自制洋葱泥，爽口又健康。把你的西瓜，我们把它做成西瓜干，加一点那个意大利陈年醋，进烘干机烤以后。其实它吃起来有点像柿饼的味道。切碎蟹肉和柠檬果肉果皮，与美乃滋搅拌，在起司上铺排，最后点上鲜艳的西瓜干，呈现以往水果盘之外另一种创意吃法。我们要做一个这个牛肚汤，烈彩椒增加它的甜度。对，时蔬依序下锅煸炒，再加入切丁的牛腿、牛肚，倒入高汤熬煮，每一口丰富浓郁。辛勤种植的蔬果仿佛被施展魔法，转眼变出道道佳肴。每次有种什么新的东西啊，他就会赶快来告诉我，那我就会把它录在菜里面。我们把好的东西给客人享用，这个是我们做厨师本来就应该做的事情。成本高，大家互相吸收一下，给顾客吃起来比较健康。为了因应不同客源需求，如同当初投入吊瓜种植的热情，郑从祥总乐于接受挑战，不改一直以来做好万全准备的习惯，情愿牺牲，更自诩不让客人落空与等待。一千斤的菜好了，那我可能会种1500斤的菜，我要把最漂亮1000斤菜采收去市场卖，然后剩下的500斤的菜，我可能就是浪费掉、牺牲掉。那很多农民就这一块很难取舍。不仅每天置身花果蔬菜里，一待就是一整天，即使只有一个人，一样忙得不亦乐乎。忙到不会孤单的啦，没有孤单的机会，忙到回去就想睡觉，到现在已算圆梦了。至少家人看到我做这样，从没有支持到现在很支持，这个就是一个最大的收获。这个深思熟虑的农夫逐步实践计划，让小时候的志愿不仅只是梦想，如同他农场里的蔬果，在悉心呵护下自能成长茁壮。